就算着上帝的作为，铺设穹苍闪烁繁星，遥望那浩瀚的星河，世界万物都有定时。数算着上帝的看顾，过渡难关风雨难阻，回望那过去的恩情，寒夜里亦未怕风雪。你的创造奇妙可畏，我的一生都在你手里。我在无福中，你已眷佑，唯有你是我的依靠。你真配受荣耀尊贵，让我一生都颂歌称赞。我愿意忠心，决意跟随，同行越过崎岖路径。数算着上帝的作为，铺设穹苍闪烁繁星，遥望那浩瀚的星河，世界万物都有定时。数算着上帝的看顾，过渡难关风雨难阻，回望那过去的恩情，寒夜里亦未怕风雪。在你手里，我在无福中，你已眷佑，唯有你是我的依靠。你真配受荣耀尊贵，让我一生都颂歌称赞。我愿意忠心，决意跟随，同行越过崎岖路径。你的创造奇妙可畏，我的一生都在你手里。我在无福中，你已眷佑，唯有你是我的依靠。你真配受荣耀尊贵，让我一生都颂歌称赞。我愿意忠心听你指引，信靠信服永不放弃。亲爱主，我们在天上的阿爸父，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我们的一生都在你的手中，我们一生都是蒙你的眷顾，蒙你的怜悯。若果不是认识你，若果不是回转跟随你的时候，我们的人生都是充满了很多的黑暗，很多的跌倒，很多的不满足的里面。主，但是因为你的缘故，你叫我们有新的生命，你叫我们有从你而来经历到、体会到真正的满足、丰盛、快乐。所以我们今天再一次来到渴望你的说话，愿意你的说话再一次来到填满我们的内心，改变我们的心思、意念，以至我们的行动。我们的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复活又得胜的名求，阿们。Amen。 诗篇147篇12节：耶路撒冷啊，你要颂赞耶和华；锡安啊，你要赞美你的神，因为他坚固了你的门山，赐福给你中间的儿女。他使你境内平安，用上好的麦子使你满足。他发命在地，他的话攀行最快。他降雪如羊毛，杀伤如炉灰。他砸下冰雹如碎渣，他发出寒冷
谁能当得起呢？他一出令，这些都就都消化。他使风刮起，水便流动。他将他的道指示雅各，将他的律例典章指示以色列。别国他都没有这样待过。至于他的典章，他们向来没有知道。你们要赞美耶和华。耶路撒冷啊，你要颂赞耶和华。锡安啊，你要赞美你的神。三宣家众弟兄姊妹，以至在各地各国的属于神的儿女们，我们都要来到颂赞我们天上的阿爸父，因为神就是这样的去爱我们。主啊，我们要赞美敬拜你，你怎样赐福给我们中间每一个人，我们都亲身经历。神啊，你不单止是那个创天造地，在天上铺设穹苍闪烁繁星的神，你更加是那个每时每刻看顾你众儿女们度过每一个寒夜每一晚风雪之夜的那个神。所以我们要回想，我们要数算神你自己的恩情。主啊，纵然我们落在百般的患难里面，但是我们知道你没有撇下我们不顾。神，我们感谢赞美你，愿意我们一生都回应你，因为你对待我们就好像那个慈父一样，你总是拖住我们，带领我们走每一步。神，我们感谢你，感谢你指示给我们的道路，每一步都有你的安排。主，我们就信服等候，愿意你接纳我们心里面对你至深的敬拜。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得胜之名而求，阿们。历代志上九章一节，所有以色列人都按照谱系记在以色列的列王史上。犹大人因为犯罪而被掳到巴比伦，首先从巴比伦回到自己成邑的地业，居住的有祭司、利未人、殿役的其他以色列人。一些犹大人、便雅悯人、以法莲人和马拿西人住在耶路撒冷，其中有犹大的儿子法勒斯的后代乌泰，乌泰是阿米弗的儿子，阿米弗是暗利的儿子，暗利是阴利的儿子，阴利是巴黎的儿子。示罗的子孙中包括长子阿瑞亚和他的众子。谢拉的后代耶乌利和他的宗族共690人。便雅悯人有哈西鲁的曾孙、何达威亚的孙儿、米舒兰的儿子撒路、耶罗汉的儿子伊比尼亚、米基拿的孙儿、乌西的儿子以拉、伊比尼亚的曾孙、刘尔的孙儿、示法提亚的儿子米舒兰，和他们的亲族，按照家谱的记载共有956人。以上这些人都是各家的族长。回来的祭司有耶大亚、耶何亚纳和亚根，还有管理上帝殿的亚撒利亚。亚撒利亚是希勒家的儿子，希勒家是米舒兰的儿子，米舒兰是撒督的儿子，撒督是米拉约的儿子，米拉约是阿希特的儿子。回来的祭司还有马基亚的曾孙、巴斯胡尔的孙儿、耶罗汉的儿子阿大亚，以及阿帝业的儿子马赛。阿帝业是阿希世拉的儿子，阿希世拉是米舒兰的儿子，米舒兰是米实利物的儿子，米实利物是阴默的儿子。回来的祭司共有1760人，全部都是族长，善于办理上帝殿的事务。回来的利未人有米拉利的后代、哈沙比亚的曾孙、亚利金的孙儿、哈术的儿子士马亚、拔巴格、克勒斯、
加拉和亚撒的曾孙，细基利的孙儿，米加的儿子马探亚，耶道顿的曾孙，加拉的孙儿，士马亚的儿子俄巴底，以利加拿的孙儿，亚撒的儿子比利加，他们都住在尼陀法人的村庄里面。负责守门的是沙龙、阿谷、达门、阿希曼和他们的亲族。沙龙是他们的首领，在朝东的王门任职。他们曾经是利未营中的守门人。可拉的曾孙以比亚撒的孙儿何利的儿子沙龙和其他可拉族人负责看守会幕的门。他们的祖先曾经负责看守耶和华会幕的入口。以利亚撒的儿子菲尼哈曾经做他们的首领，耶和华亦都和他们同在。米斯利米亚的儿子撒加利亚是在会幕守门的，被选来守门的共有212人，他们都按照各自所住的村庄记载入家谱。大卫和撒母耳先见委派他们担当这个重任，他们和他们的子孙负责看守耶和华的殿门，亦即是会幕的门。东西南北四面都有守卫，他们村庄的同族弟兄每隔7日就来换班。四个殿门守卫长都是利未人，负责看守上帝殿的房间和库房。他们住在殿的周围负责看殿，每日早晨开门。有些利未人负责管理敬拜时用的器皿，每次拿出来或者送回去，他们都要统计清楚的。还有一些人负责管理圣所的其他器具，还有细面粉、酒、油、乳香和香料。有些祭司负责配制香料。利未人马他提亚是可拉族沙龙的长子，他负责烤制饼。哥核宗族当中还有些人负责预备每个安息日需用的供饼。利未各宗族的族长负责歌乐，他们住在圣殿的房间里面，昼夜专职于这些工作，不用做其他的事项。以上都是利未各宗族的族长，他们住在耶路撒冷。耶利建立了基遍城，定居在那里。他的妻子叫玛格，他的长子是亚伯顿，其他儿子还有苏尔、基士、巴力、尼尔、拿达、基多、阿希约、撒加利亚和米基罗。米基罗是示米暗的父亲。这些人亦都住在耶路撒冷，和他们的亲族为邻。尼尔生基士，基士生扫罗，扫罗生约拿丹、麦基舒亚、阿比拿达和伊斯巴力。约拿丹生米力巴力，米力巴力生米加，米加生皮敦、米勒、他利亚、阿哈斯，阿哈斯生阿拉，阿拉生阿拉灭、阿斯马威和森利，森利生摩撒，摩撒生比利亚，比利亚生利法亚，利法亚生以利亚撒，以利亚撒生亚色，亚色有6个儿子，他们是亚斯里干、波基鲁、以实玛利、士亚利亚、俄巴底亚和哈拿。这些都是亚色的儿子。非利士人和以色列人交战，以色列人战败逃走，很多人在基利波山被杀。非利士人穷追扫罗和他的众子，杀了扫罗的儿子约拿丹、阿比拿达和麦基舒亚。扫罗周围的战斗非常的激烈，他被弓箭手发现，射成重伤，就对为他拿兵器的人说：拿你把刀出来杀死我吧，免得那些未受割礼的人来凌辱我。但是拿兵器的人非常的害怕，不敢落手，于是扫罗就自己伏刀自尽。拿兵器的人看见扫罗已经死了，亦都伏刀自尽了。这样扫罗和他的3个儿子和全家都死了。住在山谷中的以色列人看见以色列军败逃，扫罗和他的众子已经死了，就都弃城逃走。
於是非利士人佔領了那些城邑。第二日非利士人來到，剝陣亡者的衣物，發現掃羅和他的眾子橫屍基利波山，就剝了掃羅的盔甲，割了他的頭顱，還派人到非利士四境向他們的偶像和民眾通告消息。他們將掃羅的盔甲放在他們的神廟裏面，将他的头颅挂在大捆神庙当中。基列亚比人听见非利士人对扫罗的所作所为，他们所有的勇士就去将扫罗和他儿子的尸体运到亚比，埋在亚比的橡树下，而且禁食七日。扫罗死了，因为他对耶和华不忠，不听从他的教诲，甚至去求问灵媒，而不求问耶和华，所以耶和华使他被杀，将王位交给耶西的儿子大卫。亲爱主，我们天上的父，今日我们再一次来到去回顾扫罗的家谱，讲到扫罗的经历，他怎样被非利士人追杀，最后他选择自杀而死，他三个的儿子和他的家人都一起来到葬身战场。之后非利士人也都将扫罗的首级和他的军装放在一个的大滚庙中，这个的场面是十分之令人难过。原本扫罗是跟随你侍奉你，但是他却是选择远离你。见到扫罗的死的遭遇，就好像历代志的总结的一样，他的死因是因为他干犯了耶和华，没有遵守神你的命令，又因为他求问交鬼的妇人，没有求问上帝，以致到耶和华使他来到是被杀。扫罗不去求问耶和华，他是去交鬼，去问那个交鬼的妇人。主，我们看到的就是他选择不跟从你，选择向其他的神灵偶像来到去求救，因为他不愿意来到去悔改，承认自己一次又一次的罪，承认自己怎样远离你，没有降服在你的大能之下。如果他是及早的回转悔改，可能他都不会有这样惨死的经历。可惜他是一次又一次选择的远离你，虽然他的心有悔意，见到自己曾经犯错，但是他却没有真正从心底而来那种悔改的勇气，愿意来到承认自己的错过。今日我们再一次来到被提醒，扫罗的经历，扫罗的软弱，会不会也都是我们自己的软弱，我们的经历？我们虽然就算信了主，我们在很多的事上，神你的灵都是感动我们有悔意，但我们有没有真正愿意有悔改的行为，悔改的决心，要认定你就是我们唯一，唯一我们可以求问，唯一可以依靠的主，而不是其他的神灵，其他的偶像。我们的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得胜的名求，阿们。使徒行传二十七章二十一节，这个时候大家已经多日没有吃东西，保罗站在他们当中这样说，各位一开始如果肯听我劝不离开克里特，就不会遭受这些损失了。现在我劝大家放心，你们没有人会丧命的，只是这只船保不住，因为昨日晚黑我所归属所侍奉的上帝差遣了天使站在我身边对我说，保罗不用怕，你一定会站在凯撒面前，上帝亦都会保全所有同你同船的人。所以各位放心，我深信上帝所说的话一定会成就，只是我们一定会在某个岛上搁浅。第十四日的夜晚，
我哋喺亚德里亚海漂嚟漂去，到咗午夜时分，水手都觉得离陆地唔远啦，就探测水深，结果约36米深，再往前一啲就系得27米左右。佢哋怕会捉礁，就从船尾抛下四个锚，暂停前进，盼望天亮。班水手想要弃船逃生，假扮要从船头抛锚，但系偷偷地将救生船放到喺水入边。保罗对白夫长同埋班士兵讲：，除非佢哋留低，如果唔系，你哋都系活不了嘅。士兵听咗之后，就斩断啲绳索，俾救生船漂走。到咗黎明时分，保罗劝大家食啲嘢，咁话：你哋提心吊胆，不思饮食已经14日啦。我劝你哋都系食翻啲嘢，好好活下去，你哋一定毫发无损嘅。保罗讲完之后，就攞起饼嚟，当众感谢上帝，然后擘开嚟食。于是大家都振作起嚟，食咗啲嘢。船上面总共有276人。食饱咗之后，为咗要减轻船嘅重量，佢哋将麦子抛入海。天光嘅时候，水手发现一片唔熟悉嘅陆地，见到一个沙滩嘅海湾，就决定尽可能喺嗰度靠岸。于是就斩断啲锚索，将锚抛落海，松开舵绳，升起前航，顺住风势咁驶去嗰个沙滩嗰度。于是遇到两流交汇嘅水域，就喺嗰度搁浅咗，船头卡喺嗰度，喐都唔喐得，船尾被大浪撞裂咗啦。班士兵将佢哋啲囚犯全部都杀晒，怕有人乘机游水逃走。但系白夫长为咗救保罗，唔准佢哋轻举妄动，下令识游水嘅人先跳入海游上岸，其余嘅人就利用木板同埋船体嘅碎片游上岸。结果全船嘅人都安全上岸啦。亲爱天父上帝，我哋实在感谢你，因为你系嗰个历世历代都系掌管皇权、真实又大能嘅主。当我哋再回顾保罗，佢点样唔单止系坚信神你自己是唯一的弥赛亚，怎样力证耶稣你的救恩，他亦都是那个在危难当中仍然坚持仍然坚信上帝你是唯一拯救的主。亲爱天父，我们感谢你，纵然保罗自己的生命都是危在旦夕，但是他仍然可以安静的、平安的、带有决心的去力证神你自己，甚至是安慰那些都是在惊恐恐惧当中的那些的人。神，我们感谢你，因为我们真实的看到，当人的生命里面有神的时候，当人的生命里面能够去信服圣灵的时候，他们的生命可以怎样的不同。我们看到那些水手因为怕自己的生命不保，他们只是看到怎样保存自己的生命，他们偷偷地将一只小船抛落海中，假扮是放下这个锚，其实是 想自己偷偷地的去离开这一班200多人的一班的人。但是神，我们看到又有保罗，他怎样仍然的是信靠你自己，他信服神，他深信上帝你自己的说话，他就知道他必然能够得救。不单止他自己得救，他也都甚至可以得着船上里面275个人，包括他自己就是276个人。神，我们感谢你，因为神啊，看到保罗的生命，
我们其实都可以放心，因为你不单止是保罗的上帝，你亦都是我们每一个已经得救蒙主恩的人的上帝。所以纵使我们在这个不定的风浪里面，我们可能都会面对各种的攻击，各种的不稳妥，各种的未知之数，甚至可能我们的生命都一样危在旦夕。但神，我们知道在你的里面我们就有安稳。主啊，今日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都学习保罗的生命，不要好像这班的水手用自己的方法设法的去想方法逃生，甚至去到一个地步是置人于不顾。帮助我们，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一切都是在你的掌握之中，我们就不需要惧怕。多谢天父上帝给我们今天保罗这个美好的见证，也都让我们看到最后船里面276个人他们都全部获救。感谢上帝，你给我们这个重温这个见证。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复活之名而求。箴言十八章23-24节，贫穷人对哀求的话，富足人用威吓的话回答，滥交朋友的自取败坏，但有一朋友比弟兄更亲密。亲爱主，我们感谢你箴言的说话，让我们看到这个世界有不同的人，有贫穷的，也都有富足的。当罪入了这个世界之后，贫穷的人去说一些哀求的说话，而富足的人，特别一些滥用自己有的财富的人，去用一些威吓的话来到回答。神，我们看到在这个世界有不同的事情的发生，有欺压的事，有人与人之间各种的迫害的事。主要真的求你去怜悯，求你去赦免。主要我们知道我们本身都是每一个都是受你所创造，我们每一个都是有神你的形象，我们在神你的眼中应该是平等，是公平。无论是富足或者贫穷的，我们应当在主里面是一视同仁。神，求你去帮助我们的弟兄姊妹，我们面对一个的失落的世界，面对人在罪恶里面的困境压迫里面，我们怎样来到有怜悯的心，我们怎样来到去眷顾那些卑微的人、贫穷的人。相反，若果我们有富足的、有能力的、有位置、有位份的，让我们都不要来到去滥用神你所给我们的一切，叫我们将我们有的来到去作为一个忠心的管家，去侍奉你，去爱神，去爱人，而不是来到去威吓其他的人。最后都将弟兄姊妹交上，求你就带领我们在一个周末的时间更多来到去亲近你，在主里面得着力量，得着安息。我们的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复活有得胜的名求，阿们。7月10日灵修思考问题，诗篇147篇10-11节，因我所属所侍奉的神，他的使者昨夜站在我旁边说，保罗，不要害怕，你必定站在该撒面前，并且与你同船的人，神都赐给你了，所以众位可以放心。我信神，他怎样对我说，事情也要怎样成就。保罗所属所侍奉的神话俾佢听，喺不稳嘅船里边唔好害怕。保罗相信事情也要怎样成就。今日你系咪相信神嘅事情系要点样成就喺你身上，
而不需要去害怕其他人。我们一起来对祷告。亲爱主，爱我们的神，神，我们再一次多谢你，给我们清晨的时候可以来到去读你自己的话语，来到去开始新的一日，来到去亲近你，用你自己的说话来到去成为我们的前面的掌舵，带领我们怎样前行我们今日的日子。主要真的当我们听见真的苏罗和保罗他们各自在不同的在他们的生命上面，他们跟神的关系上面，真的在扫罗他最终的时候他去求神问卜，以致到真的他离开了神。但我们也看回扫罗保罗他自己在当他危难里面，他被押送的时候，在船上面所经历困难的时候，但他没有失却信心，乃是真的仍然看到他真的定睛的来对仰望神，继续来对听到神你自己的声音。神真的对我们来说是一个很大的鼓励，因为有时候我们在我们的生活里面，我们真的遇到很多不同的事情的时候，我们有挑战，我们有困难，我们有在我们生活上面，我们也在可能在低谷的当中，但是神啊，你是没有离开过我们，你是在我们的生命上面，在我们身边都是永远跟我们一起，但是我们就是怎样来到在个困境里面，困难当中怎样来到去定睛的来到去仰望神，来到去听神你自己的声音。神啊，真的求你来到去帮助我们弟兄姊妹，我们一同的用一个清心来到去听神你自己的圣灵的说话，真的在心里面来到去提醒我们，无论我们现在的光景是如何，我们遇到的什么事情，但是我们深信神啊，我们真的好处不在你以外。神啊，你就是那位永活的神，你是救活我们的神。神啊，我们就求你来到去帮助我们，教导我们怎样用一个清心的心来到去听神你自己的教导，用听你的圣灵的指引。主啊，我们真的求你来到去带领我们今天的日子，让我们来到去在个周末里面，无论我们是作工的，我们休息的，我们有其他事情来到去做的，我们愿意，我们都是紧紧的来到去跟随主，听神你自己的教导，让我们可以是做一个为神来到做一个活生生的见证。感谢主，我们多谢你，听我们在你面前的同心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爱我们的名字而求， Amen。 刚才灵修的经文是在《使徒行传》27章23至25节，这个要更正的。